覆盖了遮蔽了。那你这太阳无处不照，我这遮一个遮阳伞，好，我这一块是个阴凉地，你太阳光不能直射到我身上，为什么？我有一个阴，我有一顶伞。这个五阴啊，也叫五运，它是色受想行识。那么这个色就是物质的，受想行识是对意识的一种细细的划分，所以是精神层面的。所以这个五蕴是指我们的身心世界啊。但是这个身心世界的我走路，我上学，我睡觉，我的事情我做主，所有的这些东西，这个我都是一种假我，我说的短时平衡的一种东西啊。醒的时候我做主，睡着了 也做不了主了啊。活着时候我做主，死了也做不了主了。那么反过来讲，活的时候真有你做主吗？对不起，做不了主啊，能做主的太少太少，种种东西都是受种种制约啊，一直在制约中，在夹缝中求生存，上到皇帝，下到草民，无不如是。啊，这个我是主宰意，啊，佛法当中讲主宰，啊，说实在的，我们的领袖可以改造一个国家，改变一个民族，够厉害了吧？改变不了自身，改变不了他的家庭，改变不了他的感情生活，左右不了他子女的命运。领袖尚且如此，等而下之的人呢，有什么主宰的啊？所以无论是这个物质世界，无论是这个精神世界，无论是我们的身心世界，无不被重重无尽的无常、苦空、无我包得水泄不通啊。所以这三个观，无常观啊，就是运动啊，这个是必须的啊，运动是绝对的，静止是相对的啊，这就是佛讲的空啊，空就是一种运动，一种动态的东西，而不是说空无所有，看不见摸不着叫空啊。这个五蕴皆空的空，也是指透过现象看本质，它的无常，它的生灭，刹那的生灭啊。人家说，师父我一年没见到你啊，哎，你可能老了许多啊，或者说我三年没见到你，你胖了许多，这是经过一个长时间的积累和叠加产生的一个比较显著的状况。人总会老啊，人总会要胖，那么其实是一天一天叠加起来的，是一个小时一个小时叠加起来的，是分分秒秒叠加起来。所以从理论上讲，昨天的我跟今天的我是一个完全不同的我，前一个小时的我跟后一个小时的我是一个不同的我。讲的最简单一点，人身上的细胞有多少新陈代谢，每分钟有多少次新陈代谢，每秒钟有多少次新陈代谢，你就从这一点上去切入去认识啊，这个我是那个我吗？他们是等可以画等号的吗？不等的，流变，一直在流变啊。那么生灭的变异给我们得出一个结论，这个物质世界也好，精神世界也好，虚伪无主啊。我们有时候说啊，这个人上半夜这么想，下半夜这么想啊，的确如此啊。啊，人不要说三年前的性格跟三年后不一样，三年前的水平跟三年后不一样，人是分分秒秒在变化啊，国家在变化啊。我记得那时候温家宝总理访问日本啊，破冰之旅啊，中日关系带来了暖春了啊，感觉非常好啊。那时候福田首相到北大还来讲课，哎，
他用中文啊，他说福来了，福到了，因为他叫福田，福到了。中国人是喜欢迎春贴福字的，我福到了。那时候中日关系，你想想多少默契啊，蜜月期，转瞬才几年呢？啊，现在弄成这么一个僵局，啊，所以这个世界啊，国际啊，宇宙、人生、家庭啊、事业、感情、身体状况啊，无不处于一个动态的生灭变异之中啊，虚伪无主啊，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主体，没有一个可以把它拿捏于这个掌骨之间的主宰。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呢，根在哪里？根在心。所以八大人觉经当中讲，心是恶缘呢，啊，创造恶业、招感恶报的一个源头，啊，就是你这颗心。然后呢，身体是什么呢？前面是讲精神，后面讲物质。我们有身体，行为最首。这个手字是草字头，一个数理化的数，数学的数啊，这个行为罪首，罪恶的冤首啊。这个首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长满荒草的沼泽地啊。这个沼泽地这个泥料比较有劲啊，所以芦苇都很茂盛很密集啊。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身体啊，要吃喝拉撒睡，要名闻利养啊，所以老子也讲了，吾之大患未吾有身啊，我有这个身体啊，所以我就会招揽各种患啊，我为这个身体要穿，为这个身体要吃，为这个身体要住，为这个身体要享受啊，一切都为了这个身体在为他打工啊，在奉养他，想要让自己提升一点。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造种种业啊，所以这难道不是一个罪恶的一个荒草坛子吗？长了那么多杂草，是都不是从你这个沼泽地里长出来的吗？啊，所以佛用了这样两个词，心是恶缘，行为罪首啊，这就相应于老子讲的，吾之大患未吾有身。那么经过这样系列的几句话，如是观察，见离生死，我们能够出离，我们能够提升，我们知道有所为有所不为啊，这是第一觉悟。第二觉知啊，觉知我们把它理解为一个基本的认知，四个字，多欲为苦，多欲为苦啊。我们人活的一辈子为什么这么苦啊？我们在打拼，爱拼才会赢，一直在打拼。打拼什么呢？人家总结得很好吗？为了位置啊，为了票子，为了房子，为了车子，为了妻子，为了儿子，为了面子，反正都是值啊。为了这么多事情，最后得出一个结果，我活得很累，我很苦啊，所以多欲为苦。多欲为苦，就要学会中国古人讲的少欲知足。哎，但是我们理论上都知道要少欲知足，但是现实当中非常非常的难啊。那么这个多欲为苦的四个字是一个总纲，这里打句号，下面分成两段来讲。首先讲凡夫，凡夫两句话，生死疲劳从贪欲起，这佛说的是大白话，太白了，很清楚，都不用解释，生死烦恼从贪欲起。那我们扪心自问，我们现在的身心疲惫，身心焦困，我们有这样那样的烦恼和无奈，那根本从哪里开始？从贪欲起。这个贪欲有对物质享受的贪欲，有对事业地位的贪欲，有对精神感受的贪欲，有对爱好的贪欲等等，零零总总
那都是从这个贪欲开始的，这是凡夫啊，所谓无利不起早啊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都是这句话的最好的注脚啊。后两句话是针对佛菩萨说的，怎么讲？菩萨的境界，少欲无为，身心自在啊。针对这样一个状况，给你开出一贴药，八个字，很简单，少欲无为，身心自在。那么这个我们怎么讲？实际上就是三句话，看破放下自在，三部曲啊。理论上要看破，行为上要放下，看破放下的必然结果就是自在啊，所以看破放下自在。所以先点凡夫啊，生死疲劳从贪欲起，少欲无为，身心自在，这是给你开方子啊。菩萨做到了这一点，我们要向佛菩萨大人学习八条大人所觉悟所觉知的经典啊，这本经开宗明义非常重要啊，两段。那么后面还有六条，最后佛做了一个总结，若佛子诵此八事，从这里看来，佛的要求虽然前面讲要诵念，最后他还是希望你能够把它背下来，把它装到心里，所以叫诵此八事，它不叫念此八事，那叫做口念心诵。我们先口念再心诵，终极目标还是要记在心里啊。所以三句话铭刻在骨子里，融化在血液中，落实在行动上，这是文革语言啊，比较老的三句话。但是我们现在对这个八大人觉也要以这种思想去对它，所以若佛子诵此八事是背出来，于念念中灭无量罪。那因为理论先行，理论高度已经把握了，那后续的实践指导进一步跟进的话，我们的念念之中啊，都与净念善念相应，所以念念灭无量罪，净去菩提速登正觉，这是佛给我们的一个召唤，一个期许啊。你就把这个八大人觉这八条佛教基本主张，如果真正能够融化在你的血液之中，落实在你的行动之上了，它一定能够速登正觉啊。那么永断生死，常住快乐啊。因此人家说学佛是怎么学？快乐学佛。学佛的终极目标，终极诉求也是常住快乐，哎，快乐大本营。学佛不是苦苦兮兮的，要乐呵呵的学佛，不是苦兮兮的学佛啊。如是因得如是果，开开心心的学佛，开开心心的成佛。因为这个不是我个人的鼓动，而是八大人觉当中的圣言，永断生死，常住快乐。经典原文就告诉我们要快乐，学佛的终极目标是成佛，成佛之后就是最快乐的状态，就是成佛了。最不快乐的状态就是我们现在这种凡夫俗子。那么这是第一本经典，我们就是点一下哈。第二本经典就是吉祥经，290来个字啊。心经是260个字啊，这个吉祥经是290个字。那么吉祥经在南传佛教国家啊，南传佛教以斯里兰卡为中心，然后辐射开去，在东南亚，泰国、缅甸、柬埔寨、老挝啊。那么这些这个国家呢，他们婚丧葬嫁娶啊，僧俗二众，只要聚会念什么祈祷经，就念吉祥经啊。所以这个吉祥经在南传佛教国家扮演着心经的角色，相当于我们中国汉传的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啊。但是它跟心经的不同是什么？中国人念心经抄心经，没有几个中国人懂心经的。但是南传佛教国家很幸福了，
人人在这儿念及相亲，超级相亲，他也懂及相亲，因为他真的起点比较低啊，也比较明白啊，比较浅显，所以我们现在回过头来要补课，就像我们的中年人都要补补《弟子规》，我们的多年的学佛的人啊，要补补啊《吉祥经》啊，《吉祥经》。那么这个《吉祥经》呢，它是所有的经典当中呢，翻译出来的时间是最晚的，民国年间翻译的啊，一位湖北人李隆锡居士啊，他是新中心法的创始人大愚法师在俗家的儿子，亲生儿子，哎，所以他还是有点传承的哈，还不是等闲之辈。新中心法的创始人是太虚大师的弟子，叫大愚法师。大愚法师俗家，他是半路出家，俗家生的儿子李隆锡啊。那么他在90年代当选为中国佛教协会副会长，这个人精通英文巴利文，早年间留学斯里兰卡。这本吉祥经就是他当年留学斯里兰卡的作品从巴利文翻译过来的啊。在现代各种这个新版的吉祥经版本当中，我们到网上搜搜，有好多版本，我个人是觉得还是李隆锡居士翻译的这个吉祥经是最棒的哈。那么这本经典的一个背景，就是佛住在奢卫国奇树几孤独园的时候，有一天半夜时分，哎，有一位天人啊，他里面翻译的就是天神，金色晃耀啊，很光亮，来到佛前，然后跟佛说啊，他的问答很有味道啊，是用寄送的方式啊，就是不押韵的一种这个短句啊，四句话为一首寄啊，他说：众天神与人渴望得利益，思虑求幸福啊，请示最吉祥啊。我们一切诸天，一切凡夫，都渴望得到人生的最大利益，都希望求得最究竟的幸福。那么，请问佛，我们怎么做才能够得利益，才能够得幸福，才能够得到我想要的吉祥呢？那就是这么一句偈子来问佛。好，佛用十首偈来回答他，所以我把它称为是性通向幸福人生的十大指标。大指标当中套小指标哈，但是我们十首偈差不多也就算是十大指标。最后一首偈是佛的一个总结，这个不算。总结啊，那么实际上佛回答的是11首偈，11首偈当中在回答他问题的是10首偈，那最后一偈是做一个总结。我们在这里学习介绍三条啊，第一条、第四条、第七条啊，十条当中我们1、4、7，我选了这么三条跟大家分享啊。第一条也是他开宗明义的第一条，叫物敬于痴人，应与智者交，尊敬有德者，视为最吉祥。所以我们说人呐，是群体动物，人是群体动物啊，人人为我，我为人人，互为因缘，互为因果啊。所以这个人怎么写，就是相互支撑，这句话是最对的。80年代有一个室内情景剧叫《编辑部的故事》，哎，李东宝啊，葛优演的，那时候出的名，沈优、布优、葛优，这葛优就在这里面啊。那么这首这个编辑部的故事当时有一个主题歌，片首曲是一个小孩子唱的，很好听，童声演唱的，就是叫人字的结构是相互支撑啊。几十年过去了，我一直在脑海当中，每当讲到人际关系的处理，我总要举这个例子，人怎么写，就是相互支撑，一定是这样支撑的啊。所以人
睁开眼，穿上衣服，推开大门，就要跟各种各样的人打交道。啊，所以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啊。啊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灰啊。啊，古有明训。那么我们释迦牟尼佛在其书《几故度缘》给我们讲吉祥经，又再一次啊，可以讲是老话重提啊，哎，永恒的话题。交友要慎，那交友不慎啊，祸患无穷。那这给我们讲择友，那就物尽于次人，那因于智者交，尊敬有德者视为最吉祥。我是舟山人，舟山人呢，所有的方言都是宁波话，我们的整个风土人情是跟宁波走的。我们舟山方言里有一句话，能使得坏人被包包，骂得本人出自矣。这个不知道各位能不能听明白啊，就是说我宁愿给一个聪明的人呢，这个背行李扛行李，给一个聪明的人做下手，给他做苦力，给他搬行李啊，都不要给一个笨的人啊去做老师，去出主意，会气死你的啊！教了三天三夜一句话都教不会，你给笨人做老师，还不如给聪明的人打下手，哎，做他的这个跟班，哎，你倒还获益无穷，哎，所以这句话也很形象的说明了人的这个人际的交往之中啊，一定要有明亮的眼睛，要有择法眼啊。要知道啊，孰轻孰重，哎，跟什么样的人啊多亲多近，跟什么样的人啊点到为止，跟什么样的人啊老死不相往来，啊，这个我们心里得有一个杠杆。当然，佛法是讲站在一个智者的高度讲高度的话，所以它都很抽象啊，很纲领啊。具体到什么叫愚痴人，那这个可以讲。不是讲三天三夜了，是吧？也可以讲三十天了，啊，这个具体的指标、具体的东西不能推开来讲，啊，但是佛站在这个高度，先笼统的给你一个提示，就是物尽于痴人，啊，因于智者交。那么智者在这里，啊，他是一个什么？才德兼备的人。知识跟智慧完全是两个高度啊！今天要去找一些有知识的人太多了啊！我们说大学毕业都可以称为知识分子，十足的知识分子。你说把初中生叫知识分子，好像听着有点勉强啊。大学生，你说他不是知识分子，谁是知识分子？但是，知识分子一定有智慧吗？啊，有学问，一定有修养吗？不见得啊！我经常在讲，高智商犯罪，学术腐败，这两句话，一个叫高智商犯罪，一个叫学术腐败，你能说他没知识没文化吗？否则怎么叫学术腐败？他都混进学府里去了，还说他没文化没文凭吗？都有，齐全得很，而且还是真的，还不是买来的假文凭。但就这一波人，知识没有上升到智慧的层面，做出来的行为很不得体，很不恰当，甚至很阴暗啊！因此我们要亲近智者，尤其要尊敬有德者。这中国人永远讲话是德才兼备，很少讲才德兼备，因为重德，德为先。还有一句话啊，叫做什么呢？叫做无知加热情等于灾难。那，啊，一个无知的人如果再加点热情，那他就要创造灾难啊。所以我们才不重要，德为先啊。所以佛在讲到了因于智者交的时候，特别要补充一句，要尊敬有德者啊。那么你这样去做，你的生命生活的质量
是会每日都提升的，因为近朱者赤啊，这是吉祥的第一大指标啊。那么第二呢，我们来一起来学习的是佛的第四条，第四条指标叫奉养父母亲，爱护妻与子，从业要无害，视为最吉祥。这前两句在给我们讲家庭，那奉养父母亲是讲孝道，爱护妻与子是在讲责任。啊，我们人，我讲人生啊，生命的前三位是什么？最重要的前三位是什么？我个人的理解，一是家庭，二是事业，三是信仰。啊，家庭、事业和信仰是我们所有人生诉求当中的最前三位诉求。啊，三要素。所以吉祥经当中讲到的第一块两句，奉养父母亲，爱护妻与子，在我们讲家庭啊，对父母要尽孝，对妻子儿女要尽责任。所以我刚才有讲到看破放下，有人说放下了就跟你一样就做和尚了，明天嘛去辞职，后天去离婚，我就跟你做和尚了。如果这是放下的话，我觉得这叫放弃啊！放下一定不是放弃，那该有的社会责任、家庭责任，通通都要担起来。但是这里头有一个度的调整，所谓放下是度的调整。那过于的偏执、过于的执着、过于的沉迷，我们劝他要放下，你该放下。那恰当的行为，特别是责任，是不能放下的啊。在佛法当中经常讲勇猛精进啊，不是完全放下的。弥勒菩萨的大布袋放在身边教我们什么？提得起放得下。弥勒菩萨坐在山门里面，实际上无声说法啊，没有声音在给大家讲法。那弥勒菩萨的寓意很多，象征意义很多，不同的人可以对他做不同的表述。那我总结三条，布袋和尚给我们讲三句法，开门讲三句法。第一，给人欢喜；第二，大度包容；第三，提得起放得下。身边的这个布袋就象征着提得起放得下，肚子象征着大度包容，他的这个笑口常开代表着与人为善啊。那么从业要无害这句话呢，是在给我们讲事业啊。这个是工农商学兵啊，考试做公务员啊，要发财做商人啊，最尊贵的职业是教师。哎，这个很多啊，做探险者啊，很刺激。这个佛不发表言论，但是给你设一个底线。你这个从业首先要无害，这个无害不仅仅是对自己无害，对家庭、对社会、对公众是无害的。那所以一要合乎法律，二要合乎道德，三要合乎自己和他人的安全与健康。你要经过这样三个层面的考量啊，有的是合乎法律的，但不太合乎道德；有的合乎法律、合乎道德，不太合乎你的安全、你的身体健康啊，包括对别人，包括对自己啊，要权衡利弊啊。那么这个佛教导我们从业要无害，因为在最精简的文字当中要表达的思想，它只能表达一个底线，要么表达一个核心，只能是这样的，要么表达一个底线，一个准入的门槛啊，一个底线，要么表达一个核心。所以对于事业来讲，佛在这里发表的只有四个字，从业要无害，五个字啊，从业要无害，这是在讲事业，视为最吉祥啊。有一个家庭
有一个好的职业，啊，这个基础打下了，人生就开始吉祥，就开始了。那么现在我们讲第七条，那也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最后一条，就是选的第七条吉祥经当中啊，恭敬与谦让，知足并感恩，及时闻教法，视为最吉祥啊。在这里讲到了人生的四大美德，讲到了人生前三位当中的信仰。所以我以前人前三位需要家庭，需要事业，需要信仰，真的我一直认为是我自己个人原创的。我经常在好多年前我跟人家做讲座，我就说人生所有的诉求当中，前三位的诉求需要是事业、家庭、信仰，有时候是说家庭、事业、信仰，我信仰一般放第三位。为什么？如果把信仰放第一位，很多人不接受。中国并不是一个宗教大国，并不是一个有很浓重的信仰的国家啊。所以作为我个人，我可以把信仰放第二位，我可以把信仰放第一位，但是作为一种对大家具有普遍指导意义的一种理念的话，你要适合中国国情，所以我毫无疑问的把信仰永远是放在第三位的，我从来没有把它摆到第一位或者第二位。但是这个家庭摆前面跟事业摆前面，我是有迟疑的哈。有时候我的版本是事业家庭信仰，有时候是家庭事业信仰。今天我搞明白了，吉祥经的顺序很清楚，先家庭后事业最后信仰啊，这是我今天才发现的一个奥妙，那这里面的密码啊。第四条啊，前两句讲家庭，后一句讲事业。第七条，恭敬与谦让，知足并感恩，这是讲人的四大美德。第一要恭敬心，第二要有谦让心，第三要有知足感，第四要有感恩心啊。然后及时闻教法，表示什么？人的生命无常，光阴有限啊。很多人总是讲这句话，信佛是挺好的，退休以后再说，一天到晚退休以后再说。说老实话了，这个世界上很多人有退休的那一天，还有很多人等不到退休那一天了。这句话讲的有点不太吉祥，我们今天讲吉祥经，我讲了